加油！顺着水路走。阿妈过年休困啊啦。伤寒咪起来困啊。好。3公分。那个有指纹楼哈，还有烧酒嘞。有指纹楼，你仔细看一下。什么东西？昨天有。摸就好啦，大人来，大人来用，小朋友来摸，来等下挂着，来较轻一个来。那个冰淇淋放直的，不是哦，你要慢慢的感受哦。说到和尚蟹啊。和尚蟹，这个叫和尚蟹哈。你阿无带一支个是啥？沙头。沙头。给你。抓好。我捡到很大的那个。这个叫做烧酒嘞。那个我们台中港人都。我们家。小心。